上！すみません。調子に乗るで。はい。集结。 就算是把房子给我拆了，也要给我找到！快！你们都要干什么？都想做板房？等金爷。 金爷，好走了。哎，金爷，我跟你说，这再怎么说，这铁公子不当巡捕也没有几天，你怎么好拿枪对着他呀？我要是不把你抓回来，讲不过去的。只关了你半天，够意思吧？以后可不要说我大头不讲意思啊！ 你看你这个人，连句谢谢也不讲啊！同府里来很多日本人，铁公子的朋友家里咋进去的？徐先生家里又没有人了，日本人跑去做什么？这大晚上的连觉都不让睡，你去通知总捕房。是。阿刚。 告诉铁公子。哦。爹，爹，董福利，还去啊？走，通通都去董府里。影佐様、連絡名簿見つかりません。何時半分だ。探しています。高速ごと見る。はい。哟，铁公子，好多日本人奔徐亮家了，大头来让我告诉你。看看去。哎，我也去。你不用去，还是去吧。 药剂有用吗？很有效。我都讲什么了？你不知道？让我想想。好累啊！等一下还要用力气。还要用力气？哈哈哈哈哈哈！
他干啥嘛？これが捜査と言えるのか？これじゃ証拠はどうだいじゃんこれ！在哪儿？你们在找什么？共党联络名单。你心里很清楚，这样东西在这个房子里，我肯定能找到。是我同你讲的吗？我说了，药效很好。以后不要再用这种药了。我除了难受，就是恶心。所有讲的话，都是我提前已经想好了的。现在说这些没用了。我好心同你讲，分不清真假话。楼上楼下都搜过了，带字的本跟纸也搜过了，没有名单。记这么多人，怎么说？全員出てけ！お前ら2人、もう2人、他の人は離れる。你去哪间房？这边。地板上的机会表露了曾经进去的移动轨迹。这什么？一本空册子。现在想起刚才告诉我什么话了？想起了一句。哪一句？下一个行动，杀你！
租界召回过，他们只准办事，不许带枪。你别着急，我叫人去。说这些有什么用啊？谢谢。这还像句话？一做一就弄死，是吗？太厉害了。那这个人怎么办？这个先留一下，留下个路当挡箭牌用。现在怎么办？只有笨办法了。来几个，打几个，把脸上血擦擦，我看着晕。大概还有几个，还有10几个吧。还能再打几个？多了1个。行吧，让他们先走3个进来吧。来，走！别往多了。做先生的朋友，先生在里面。快进来，杀了他们！谁杀了他们，我讲20个！你没事吧？行，先把他弄起来。我再放一个进来。
再撞手雷就炸！啊！别撞门了，他有炸弹！炸弹！先口气儿，等一下。我们出去之后，你叫楼下拿枪那个人把车开到巷子口，我们3个人一起上车。你的人都不许跟着，他们只要敢跟着，手雷就炸。但是楼下拿枪那个人一定要死。等一下到了车上，你就让他把枪交出来。他怎么会听我的？把枪交给我？他是仙乐寺的金老板，只要你答应能让他发财，他什么都会听你的。哎，好，好，走！哎，小心！哎，小心！啊！走！还别开枪，这有炸弹！金老板，以后有事尽管找我。你不就是想发财吗？不要说在上海，想在全国发财都可以，只要你把我弄出去，我帮你发财。叫他出来，走，不要开枪，我们下来了。靠后，靠后。金哥，我没想到你回来，砸了我一车烟土，断了我的路。刚还炸死了英佐，断了你以后发财的路。金老板，你可能还不晓得我是谁。我叫王清汉，不就是一车烟土，小意思。只要我还活着，我保证以后全上海的烟土都是你的，都没有问题。叫他把枪放下，把枪放下，放下。我说的没错吧？只要能让他发财，他谁的话都听。这样，金老板，你把车开到弄堂口，让我跟徐先生坐上去。怎么把你弄出去啊？你把车开到弄堂口，让我跟徐先生坐上去，把我们载到没有人的地方。啊，不要有人跟着哦！我要是被炸死了，你们大家都要倒霉的。走啊！哎，小心，小心啊！哎，大哥，你不要撒手啊！金莲，天哥，你哪来的手雷呀？我事先放好的，你又都算好了？我没算到你会来。那个铁公子，铁公子，你走得掉吗？巡捕来了，日本人不敢把我怎么样。日本司令部的牢房我都出来了，你说我走不走得掉？哎，小心，小心呐！我没事，我见到了血，有些晕。你能不能稍微轻一点儿？自己安插。
谁啊？走。你的人跟着，我手捏不住手榴弹。统统走开！哥，给我。开车。王先生，要走吗？哎呀，让你开车就开车，啰嗦。跟上！快！停车。倒车。停车。开车。你把老子当司机在耍呀？快开了，快！右一点，停车，再向右边倒车。你玩上瘾了？好，老子就让你在死之前玩一下吧。左一点，停车。奶奶，玩够了。你同他讲，让他把枪扔到后面来。啥？哎，听到没有？把枪扔到后边来。王先生，开什么玩笑啊！我要把枪交给他，等于是把命交到他手上了。还有炸弹呢。不要怕，他这种人我了解，比我们狡猾100倍。这里比弄堂里面要宽敞，一枪打死他，把手榴弹扔出去，谁也炸不到。不要乱动啊！动一动就是一枪。本来今天就是要杀你的，一点都不会客气。王先生，第一句话，今天晚上的事情就结束了。你连王清寒是谁都不知道，就这么快又听他的话了？对了，王先生，你到底是啥来头啊？我啥来头？我要是死了，你也得死。半个上海滩都要倒霉的。就是说我救了你，半个上海都给我发利是了。金哥，都什么时候了，你还敢跟我谈条件？哎呀，哪来是谈条件的？在这个车里，你的手被皮带绑着，他在我的枪口下，只有我一个人是想走就要走。下车之前，打1枪也是1枪，打2枪也看我高兴。一下车，门一关，炸弹也炸不到我。王先生，不要误会啊！你疯了！他有手榴弹！放心，不要怕。你看，他不是捏得比谁都要紧。这种人我了解的，
不到最后他是不会想死的，脑子里面还不知道在动什么鬼点子呢。我是怕王先生误会，先打他一枪，等一下第二枪也是打在他身上。王先生，我今天救了你，以后你就是我的救命稻草了，好吧？还有手榴弹，我一枪打死了他，把手榴弹拿过来丢到外面去，炸不死我的。你保证？放心，反正我死活都同你在一起，好吧？以后我们两个是一条命了。金哥，你这个人最大的毛病就是永远都不会自己拿主意。哎，你倒是最了解我的啊！今天杀了你出去那是肯定的。县城的大人物王先生在这里，那肯定也要顺便讨个好处嘛。宝清寒是罕见，不要说罕见，能让我发财的日本人都是我亲爷爷。铁力没有死，没死，会找我麻烦是吧？好啊，等这里的事情办完了，回去弄死他。你真该死！嘿嘿嘿，偏偏该死的不死，你马上就要死了。本来我还有些不忍心呢。王先生，我一开枪，你就抢他的手榴弹啊！他的话，你信吗？我不信。王先生，你这样说就没有意思了。我就是想发财啊！将来你看我怎么帮你办事情。我数到3，你就抢手榴弹啊！1，金哥，黄泉路上你不要怨我。 2，留着你在，上海就多一个汉奸。3。因徐天而起的枪击爆炸，无需太久时日，就淹没于更新鲜刺激的事情。1939年到41年的上海租界，枪击爆炸频繁，以致上海人都要将此作为日常的一部分。外界枪林弹雨。 这里好在还有油盐柴米，可是这样的日子竟然也很快到头。世道变化让人目不暇接。遥远的太平洋上开始打仗。
进了租界，法国人走了，租界不再是租界。仙乐丝换了他的新主人，巡捕房当然也没了。上海人要更加小心维护柴米油盐。大头和马杆盘了个小车行，柳如丝出钱，铁林废了一只胳膊，娶了柳如丝。等到今天，心碎又难眠，忧伤花白云飘荡在蓝天，淡淡的来去，浓浓的别离，以后的日子将铁林的心里一直挂念着徐天。桃花开呀，杏花落呀。陆宝荣带小翠回乡下结婚了。胖子，哎，马哥，几号了？哎呀，您看，备着呢。徐家的房子托给老马收租，这还差不多，下个月准时。好，放心，一定准时。哟，徐太太，徐先生。这是这个月的房租。哎，好好，还是徐太太好，每个月的房租啊，从不拖欠。应该的。哎，准备出去啊？是吧？啊，对了，好，去买点东西。哎呀，你们不知道啊，这以前的房东啊，他也姓徐。房租涨了好几倍，老马兢兢业业的收，当然也要占便宜。谁知道徐家人还回不回？桃花落了一回，杏花开了一回，西北的日子平静又让人揪心。